这是一片被大河滋养、与大河同名的壮美土地。这里的山水散发出神秘诱惑的气息，这里的生活演绎了奇幻浪漫的风情。红河浓缩了天地间极致的自然之美，这里的多样地形地貌和独特的立体气候造就了生物资源多样性，成为云南中华生物谷重要基地。云出衣袖，水乳大地，蝴蝶纷飞，燕子归来。红河彰显出人与自然和谐共处、相融共生的情怀。人在红河可以尽情地释放美丽乡愁，享受诗意时光。红河人文厚重而多元，文庙钟声，紫陶风韵，大溪光辉，过桥米线。人在红河可以用新的感悟沧桑流变，寻找家国情怀。当清晨的第一缕阳光洒满秋天的旷野，世界文化遗产汉尼梯田像一幅精美的油画，呈现出迷人风韵和气质。它已成为红河的名片与象征。在陆春哈尼长街古宴上，浓香的美酒迷醉了世界。红河民族文化源远流长，民族风情绚丽多姿。这里栖居着哈尼族、彝族、苗族、傣族、壮族、瑶族、回族、拉祜族、布依族、布朗族和汉族11个世居民族，各具特色的文化元素与生活情调，五彩斑斓，涤荡灵魂。这里有长歌炫舞，美酒浓情，令人沉醉不忍离去。人在红河可以畅快地发现人性真谛，感受生命浪漫。红河是一片跳动着时代脉搏的活力热土，这里处于一带一路、中国中南半岛经济走廊的重要节点，云南面向南亚、东南亚辐射中心的前沿和对外开放重要窗口，拥有极佳的区位优势。这里有日趋完备的综合交通网络体系，云南独具魅力的高原特色现代农业示范基地，三个国家一类开放口岸，红河综合保税区、国家级蒙自经济技术开发区和正在筹建的中国河口、越南老街跨境经济合作区三大平台，外向型经济发展前景广阔。融入滇中，联动南北，开放发展，红河正在奋力跨越。假如身心需要寻觅栖居的大地，那就来红河；假如梦想需要寻找实现的地方，那就到红河。云上梯田，梦想红河。